今日话题，欢迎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你主持的今日话题。在刚刚过去这个礼拜天的深夜呢，有一架客机啊，在纽约皇后区的拉古尔蒂机场的跑道上和一辆消防车相撞啊，结果造成飞机上的2名飞机驾驶死亡，然后有数十人受伤。那么现在已经经过1天多了啊，在1天多的这个调查当中呢，我们已经掌握了一些更确切的信息啊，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搜集一些资料呢，就告诉大家，这起非常罕见的事故啊，到底是怎么发生的？那么这些事故呢，这种类型的事故是不是可以避免啊？先简单的讲一下啊，就是在礼拜天晚上大概11点40分，将近午夜的时候呢，有一架加拿大航空的这个飞机啊，是 Air Canada Express， 这是一个支线的这么一个航空公司的班机啊，在拉古尔蒂机场降落的时候呢，刚好有一辆消防车要赶着去救援另外一个飞机上面所发生的事情，结果呢，他就穿过了这个降落的飞机跑道，结果没有想到这个降落的飞机就是这么不巧，就是在降落的途中，在滑行的途中和这个消防车相撞了啊，所以呢，这个是一个相当不幸的事件。当时这个飞机上载有72名乘客和4名机组人员，是从加拿大的 Montreal起飞的啊，到纽约降落。那么你从这个事故现场的照片和视频上可以看得出来，机头在猛烈的撞击之下几乎完全被削掉了啊，有一部分还连着，但是其他一部分就掉下去了。那么同时这辆消防车也翻车了啊，在旁边翻到旁边。消防车里边2个司机倒还是活着的啊，他们是幸存者，尽管已经受伤了，可是这个飞机上的飞行员2人呢死亡了。这种事情呢，技术的含量比较高。我是说，在机场的塔台调度啊，他们这就是非常的高度的集中，受过专业的训练。我们平时坐飞机，我们听不到这样的一个对话，就是那个飞机驾驶员和塔台的工作人员的对话，这个是我们听不到的。但是，不是所有的飞机，你看到这个跑道是空的，然后你也知道你应该在哪个跑道上起降，就可以这样做。他在起降几乎是分分秒秒跟塔台有着密切的沟通啊，这个里面当然有很复杂的什么电脑操作啊什么，这个咱们就不去细讲了，因为这个我们作为乘客是不理解的，我们不明白他们具体的操作。但是就这一次的事故呢，我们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问题就是这样，就是在飞机场有各种各样的跑道，有各种各样的救护车也好，有各种各样的行李车也好啊，各种各样的工作人员，他们主要呢听从的是塔台的调度。这个里面发生了2个调度问题。第一个就是即将降落的这个飞机问塔台，我可不可以降落？他必须要问啊，是不是这条跑道？然后就是那一辆消防车，那消防车是干什么呢？是在这个飞机撞了它之前呢，是有一个美国联合航空公司的飞机，那个飞机呢向塔台发出了一个请求，说我在这个飞机里面闻到一个很怪的味道，而且我们有一些空服人员闻到这个味道以后恶心啊，有这种身体不舒服的感觉。然后接下来说请求消防车，这是他们向塔台发出的请求。塔台当然我们知道塔台是高高的嘛，在这他可以看到所有的这种飞机上地面的这个情况。那么他在做了分析以后呢，就批准了，说行，我们现在马上发一辆消防车过去给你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其实联合航空公司那一架飞机呢，本来要起飞的，就因为这个情况就没有起飞嘛，就待在那儿了。那么好，这个时候消防车过去，但是消防车过去的时候呢，必须要穿过一条跑道。我们可以想象一个从天上降下来的飞机，它的速度是多么的快。就是你看着这天上也没有飞机，地上也没有，看着好像挺空的。于是塔台批准了，说你去吧，跟那个消防车你快去。可是没想到这个消防车在即将穿越这个跑道的时候，
这个塔台的一个工作人员，根据现在看到的是一名男性，他突然发现加拿大这个航空公司的这一架飞机正在跑道上面滑行，眼看着就要撞上了。当时的速度是每小时150英里，然后那个飞机减速减的是非常快的哈，它可以在很短的时间里减为什么每小时20几里，不是因为有消防车啊，它这那个减速机制就可以在很短的时间里把这个飞机的速度减下来。当他看到这个情况的时候，他脑子里第一个反应糟糕，然后他就对着那个消防车的步话机啊，就长时间的拼命的喊 stop stop stop， 消防车1号消防车停停停。他这个停这个字根据后来的录音看到的是10次，他说了10次的停，但是不知道是那个消防车没听到呢，还是什么一个原因，那消防车就继续往前走，结果就撞了，或者说停下来也来不及了啊，反正就是接下来我们就撞了。然后呢，大概差不多15分钟以后，这个塔台的这一个指挥员呢，就跟另一个飞机上的飞行员说，哎呀，怎么办呢？我要处理另一个危机，没想到这个撞了。然后他说的这个话被媒体现在铺天盖地的引用 ，I messed up， 我把事情搞砸了，等于承认错了啊，我把这事儿给搞砸了，是我的错，弄了这么一个。然后那个飞行员啊，就是另外一个飞行员还是鼓励他呢，没有，你已经做了最好的努力了。到现在为止，大概这个情况就是这样。那个调度员跟他说哈，从目前的状况来看呢，那天晚上在拉瓜尔迪机场的空中调度呢，只有2个人值班啊，所以呢，基本上就是说2个人要处理所有的飞机的起降和这个就是如果发生紧急事故需要消防车的话，他们要管这个消防车的行进路线，因为消防车在赶到另外一架飞机那儿要处理那个异味的那个紧急状况的时候呢，确实是向塔台申请过，说我可不可以现在过去，我要穿过比如说几号跑道啊，那个空中塔台调度是给他这个指令的，说可以允许了。结果没有想到几秒钟之后突然发现不对，他这个指令啊给的太早了，因为当时那个加拿大的航空公司的飞机就在这条跑道上降落下来啊，所以你看所有的事情就是这么不巧就发生了。现在都在考虑哈，首先是美国的空管局哈，就是航空管理局啊，他们就说了，说一般来说就是涉及到这一类飞机事故的空中管制人员呢，通常都会被临时的停职啊，先要进行配合处理，或者是调查，看看情况到底是什么情况。但是昨天呢，川普总统就这个事情呢，在接受记者提问的时候也说了啊，似乎看来他也证实了，说这次的这个飞机和消防车相撞的事故呢，是由于空中交通的这个管制人员的操作失误所造成的啊。他说，他们犯了一个错误，这实际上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工作哈，容不得分心，容不得一点的失误啊，一个失误可能就会造成比较重大的这个灾难性的这个结果。那现在就是72个乘客当中呢，有好像41个人吧，41个人受伤，送到医院里边去，但是有32个人基本上已经出院了。那么剩下的还有就是9个人了啊，这个9个人呢伤势比较严重，但是似乎都没有生命危险啊，就是经过救治之后呢，都可以出院，都是幸存者。可是那2名这个就是飞机驾驶啊，显然是很不幸，就当场就等于是罹难了。因为你看那个照片，你就看得出来，这个飞机的头恨不得全部给撞掉了。然后那个你可以想象得出来，在里边的那个冲击量有多大哈。那么在飞机上头的人呢，也是啊，撞伤了很多，而且有的都骨折了。我就不明白，其中有一个就是坐在前面的那个空服员，因为他飞机上一共只有4个机组人员，2个是坐在驾驶舱里边的，那飞机的前后，一头一个空服员，
在前面的那个空服员呢，他当时是绑着安全带坐在他的座椅上，结果飞机和消防这个车相撞的时候，我不知道他的这个机门是不是已经开了，舱门是不是已经开了，反正是他这个女性的空服员，连她的座椅一起被撞飞了，就是从那个门里头撞到飞机外边去了。对，是。所以呢，哎，对，我就不明白，那个时候如果要是飞机还没有完全停下来的话，他怎么会开这个机舱的门啊？如果机舱门没开的话，照理说他不会撞出去啊。所以，是这个情况，就是他坐在那个椅子上，你知道后来在跑道旁边找到他的时候，他还绑着安全带呢。对，他还坐在那椅子上，那个就等于这个椅子呢被弹出去了。那为什么呢？不是它门的问题，是那个前面的飞机头被撞碎了。他从头那儿飞出去了，他从头那儿给飞出去了。真的，他的命很大，他真的很幸运啊。他就是有一条腿受了些伤，大概是骨折还是什么，其他的这个人还没什么事儿呢，问题不大。这个女性叫 Solange Tremblay 她算是捡了一条命。其实他也搞不清楚，因为当撞击的那一刹那，他是坐在那儿，而且他是背冲着机头。我们知道空服员他坐在前排是背他是面对着乘客，背冲着那个机头，然后哗的一下飞出去，在什么都没明白的时候，他已经嘣的一下掉在地上了啊。然后接下来再告诉大家，这架飞机呢是个小飞机，70来个人，所以它没有那个什么我们看到的那种一个什么滑梯啊，一个门开了人们往下滑，因为它离那个地面呢整个机身比较近。而这一位叫 Solange Tremblay 的空服人员，他是在发生事故之后，由他指导着乘客从哪儿出去，怎么下去。可是他已经被飞出去了，所以他没有办法指导。所以乘客呢，是他们自己救自己，自己把一个门打开，而且从那门出去以后，是到了飞机的机翼上面。哇，这一辈子咱没上飞机的翅膀上站过呀，对不对？他们从飞机的翅膀上面站着，然后顺着那翅膀走下去，因为这个飞机已经斜了嘛，翅膀的比较低，就可以不受伤啊，就从这个翅膀上滑下去。所以正是这么一个情况。而更不可思议的是，34年以前的同一天，在同一个机场，还有一个更大的类似的样子事件。今日话题。欢迎继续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您主持的今日话题。这段时间跟大家讲的呢，是在礼拜天的夜里11点40分到午夜的时候呢发生的一次事故就是飞机场的事故，一架加拿大航空公司的一架班机呢和一辆这个穿越它的降落跑道的消防车所相撞，就造成了这个事故，2名飞行员死亡，40几个人受伤。刚才就说到了，说在这种事故在飞机场发生，在 LaGuardia 这个比较繁忙的这个机场发生，其实是非常罕见的哈。上一次发生致命的这个飞机事故呢，还是在34年前，非常巧，也是3月22号，同一天啊。所以既然碰到这事儿，咱们就稍微的来讲一下当时发生了什么事情。1992年的3月22号，刚好就是34年之前嘛。这个显然那天的机场的温度是比较低的，有一架这个 US Air 的客机在暴风雪当中试图起飞的时候呢，没想到冲出了跑道结果坠到了机场就是跑道尽头的那个法拉盛湾，就是冲到这个水里头去了。当时飞机上没有坐满乘客，只坐了差不多一半的人，47名乘客和4名机组人员，结果呢27个人遇难，另外的24人受伤，就非死即伤无一幸免。后来调查人就开始进行调查，到底怎么回事？结果最后发现，实际上是因为飞机的机翼上结冰所造成的。前段时间我们也知道纽约不是大风雪吗？暴雪，所以很多飞机被取消了，大量的航班被取消了，甚至就是美国的东部的其他的一些地方也是这个情况。那可能有人说的，这有暴风雪，没事，我这飞机一起来以后，它已经在云层上面跟这个暴风雪没什么关系，照样飞啊，人类这个都克服不了吗？从
34年以前的这个事儿呢，我们大概也有一些了解，就是飞机它停在那儿的时候呢，它会结冰。当然跑道也很滑啊，你可以在跑道上撒盐呐，或者有些其他的一些方式，但是你把它那个冰除了以后，它会再结，除了以后它再结。对于一个飞机来说，它的机翼机身结冰啊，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时间概念呢？就差不多，每一个小时和11分钟，就1个小时，他们都已经算到这个程度，就是要再去清一次，每个小时零11分钟再清一次。好，那么这一架飞机呢，当时的这一架罹难的飞机呢，是要从纽约的拉瓜迪亚飞往克利夫兰的。他呢等了一段时间，然后人们就过来给他除冰。除了以后啊，那这就有点问题了哈。就是当这个天气很寒冷的时候，不是1个小时，是每11分钟就得除一次，是吧？对，11分钟除一次，有效期是11分钟。对，他是1个小时11分钟以前除过一次，但是他没有走，还有那么30来分钟的时候，又还剩30分钟，又给他除一次，但是从那个30分钟以后就没有给他除冰，就超过了那个11分钟的界限，结果他就起飞了，结果麻烦了，一下就出去了，滑出去了。对，30分钟他是为什么没除冰？是因为这个飞机啊，已经滑到跑道上了。我们有的时候也会碰到这个情况，就滑到跑道上时候，塔台一直不给你指令说是可以起飞呢，飞行员就只好在跑道的尽头在等着。他在这个跑道上这么冰天雪地的这个气候之下，等了30分钟。对，后来不知道为什么飞行员为什么没有在起飞之前再要求进行一次除冰啊？结果他这次没有要求，也可能是怕麻烦，也可能认为没关系。刚除过冰不久，就他这一个疏失呢，等于是把他的命给送了。那个飞机后来在进行调查的时候，就发现说，实际上呢是从这个机翼结冰所造成的啊。所以在起飞的时候呢，有那个部分乘客，因为不是有二十几个人幸存下来了嘛，所以还是10几个人幸存下来了。那么这些幸存的人就是说，在起飞的时候机身发生剧烈的颤抖，这就是因为其中的一个机翼啊不行了，就是结冰了以后呢，它和另外一边的这个机翼可能是重量啊，反正不晓得为什么，反正就是不配合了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机头和机身全部就等于是没起来，就栽到那个刚才说的那个法拉盛湾里边去了。你可以想象当天的水是多冷啊，外面都结冰了，居然有的乘客还真的了不起，被泡到水里头游泳回来还获救了啊！在这种低温的天气之下，居然还幸存下来了哈。后来也是因为这个，在调查之后呢，就发现说，实际上第一是机翼结冰，但是实际上这属于人为的失误，也就是说那个。就是机长啊，开飞机的这个驾驶员，他没有要求除冰，这是他的失误。哎，你说礼拜天的事儿，这不是一个100%的人为的失误吗？对不对？哎，那消防车没问题，加拿大航空公司的飞机没问题，就是一个调动上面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时间差啊，这就是很不幸的这样一下没想到就造成了这样一个悲剧。那么也说到这个呢，也顺便说一下塔台的问题，因为在后来的记者会上，美国的交通部长沙恩·达菲他在回答问题的时候也是被问到这个问题啊，说现在联邦政府怎么现在塔台的工作人员都请不到啊？这个地方据说啊塔台的工作人员不够，大家过于疲倦，所以精神无法集中啊等等。那么他呢就纠正了，他说有一个阴谋论，说这个塔台上没有人呐，什么只有一个人呐，什么顾不过来啊。他说不是啊，他说这个地方呢，对于拉瓜迪亚这一个塔台来说，它正常的需要的工作人员是37个。他说现在呢，目前是不够，目前是缺4个，有33个人。当然不是这33个人都同时在啊，他们大家轮班嘛，因为在这儿值班就24小时不能停。所以刚才你说的这个塔台上在午夜的左右的时候是2个人，他们这个调配就是这样，白天的时候飞机很多，他们就人就多啊，到了午夜的时候慢慢的减少，这是一个轮班的问题。当然这个问题呢，
接下来可能在调查的时候也会看是不是2个人不够啊，或者是怎么样啊，是谁决定怎么一个休息啊，这些都要去在调查的时候到最后都会报告给我们。然后还有一个也是很不巧啊，同时发生的，就你知道国土安全部现在没钱呐，他那个机场的 TSA 啊，就是这种安检的人员呢，他不够，所以现在川普不是把 ICE 都给派去了吗？啊，把那个抓非法移民的这些人都给派去了，因为在机场是大排长龙啊，那根本那个机场的安检人员不够，所以你看这些，很不好的这些因素都同时凑在了一起，而且这个 ICE 去呢，这些人他们受的训练是另外一套训练啊，他不是那个机场的训练，还不太一样，所以经验方面也比较差，所以现在美国的机场啊，由于政府对国土安全部的基金的问题没有过，然后再加上现在塔台的人员不够等等这些问题，就造成了现在的这个情况。